原宣多媒体报道，10月18日太平洋时间上午11点，少数族裔媒体服务中心召开网上会议，会议的主题是享受，不要破坏我们的公园，因为不断的增加的到访游客越来越多，会将本土野生动物和栖息地置于危险之中。这场新冠病毒大流行让加州人对亲近大自然有了新的认识。随着2020年大流行限制措施的不断解除，公园吸引了创纪录的游客数量，并且一直持续到今天。这一点在东湾地区公园区的公园中最为明显，其中一些公园在2020年至2021年期间增加了5倍。虽然日益普及证明公园对我们的身心健康至关重要，但不断增加的访问量给栖息地和那里的野生动物带来了越来越大的风险，伴随着全球遭受我们有生之年中最严重的破坏。今年的地球生命力报告提供了明确的证据，表明自然正在遭受摧毁，地球正在亮起红色的警告信号。人类对自然的破坏不仅对野生生物种群造成灾难性影响，而且对自身健康以及生活的各个方面都具有灾难性的影响。一场深刻的文化和系统性转变迫在眉睫，迄今为止，人类未能做出改变，向一个重视自然的社会和经济体系过渡。我们必须重新平衡我们与地球之间的关系，以维护地球上令人惊叹的生命多样性，实现公正、健康和繁荣的社会，并最终确保我们自己的存续。自然在全球范围以数百万年来前所未有的速度下降。我们生产和消费食物以及能源的方式，以及公然无视作为当下经济模式中根基的环境，已将自然界推向了极限。冠状病毒并清楚地表明了我们与自然的关系正在破裂，凸显了人类健康与地球健康之间的深层联系。是时候回应大自然的求救信号了，不仅因为生命的多样性是如此令人惊奇，我们热爱它，并且有道德义务与之共存，保护并恢复自然，将其作为健康社会和繁荣经济的基础。从长远来看，这是我们对人类健康和生计的最佳保障，并确保我们的孩子有一个安全的未来。建设人与自然共同依赖的健康地球。2019冠状病毒病是大自然向我们传递的信息。事实上，它读起来就像给人类的紧急呼救信号，让我们高度聚焦于在地球安全操作空间内生存的必要性。如果未能这样做，对环境、健康和经济造成的后果是灾难性的。从教室到会议室，从地方议会到国家政府部门，到处都需要这种新的语法。它对理解可持续经济增长的含义有着深远的影响，有助于引导领导人做出更好的决策，使我们以及子孙后代过上越来越多的人所希望的更健康、更环保、更幸福的生活。从现在起，保护和改善环境必须成为实现经济繁荣的核心。探讨当人们偏离远足小径，践踏草原，无意中导致湖泊中积聚毒素，经常出于礼仪目的放生龟、鸟和鱼，喂食土狼和野猫时会发生什么，以及游客需要做些什么来避免平衡娱乐对人类的影响与自然环境。参加会议的主讲嘉宾有来自东湾地区公园区第2区董事会成员迪罗萨里奥·迪 Rosario， 东湾地区公园区生态服务经理贝基·图登 Becky Tudon， 东湾地区公园区野生动物项目经理道格·贝尔 Doug Bell，东湾地区公园区渔业项目经理乔沙利文 Joe Sullivan。 第一次看到 Huntwood 的红杉林，这令我大为震撼。我认为我非常幸运，在我刚开始工作就可以在这个区域开始我的事业。我认为这是一种幸运，是一种庇护，我深表感激。对这个公园，对这些公园都怀有热爱之情。我也希望所有人都能够有这样的机会。那最后一个问题呢？能否为公园提供一种机遇，使它能够向公众发声？想要传达哪种信息呢？是否我们需要了解一些事实？您可以把我们当作去拜访别人家的客人，我们要怀有何种尊敬？
之情呢？我希望向公众传达的主要信息是，这些公园是土地，它属于所有人，这种所有权也带来责任，我们共同享有分享这个公共的领域和财富。所以说，我们也共担责任，需要对它予以照顾。我们不只需要关注如何对待彼此，也需要关注我们如何对待这片土地和其中的生物。其他的讲者也会强调这一点。尽管我们今天重点关注的是东湾区域公园，但其实我们关注的也是所有的公立公园。从南到北都是如此，非常感谢您，感谢您多年来一直对公园的勤恳奉献。那下面让我们邀请下一位讲者 Becky Tudor， 她是东湾区域公园的生态服务经理。我们当时在 Aspen 有一个家，我记得我当时背一个很重的包，我当时感到很痛苦，但直到越过了重重阻碍，坐在大自然中，我才意识到我回到了本属于我的家。那这也使我意识到我想要做什么。那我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公园的一个地图，它其实面积庞大，那我们也很荣幸周边就有这么一个公园。那我们周边有很多像蛇呀、郊狼呀，各种各样的生态物种。那此外，我们也是挨着海岸的。此外，它也有非常明显的边界线，也就是它旁边是有一些并非属于公园的林里区域。那有些呢还是比较小的。我们在这个区域，当时在设计的时候就有意的这样设计，因为我们希望人们去探索，因为当时有些地方是有野生动物，对于这些游客来说，可能他们能直接能够看到这些野生动物的栖息地。那我再讲一讲我们这个公园的使命。我们的使命呢，就是获取、保存、保护以及运营区域性的一些公园土地，来给公共使用。同时呢，我们也希望去保护这些土地，能够让这些自然的资源能够生存。那我们这个管理科的使命呢，就是有自身的独特性，就是我们希望这一片土地能够足够有韧性，能够互相连结，能够支持可持续发展，并且具有多样性。希望这片土地是有意义的，能够惠及当下和未来几代人。如果你接手这项事业的话，就必须要非常的负责尽心。那为什么自然资源管理非常重要呢？那我就讲一讲一些情况下人们可能会对这些自然资源产生的影响。比如说你的流浪猫可能进入这些地方，或者是你可能不小心进入到野生动物栖息地，这些都可能会有影响，可能会影响到生物多样性。那同时呢，也为大家介绍了公立公园对于各位所带来的价值和益处。那我今天想为大家介绍的是我们公众影响。第一是享受而非打扰，第二享受而不要喂养。很多人觉得我刚好多出来一片薯片或者多出来一根热狗，我想喂养，不要这样做。那第三点呢，就是不要放生，不要把你的野生动物放到公园中，不要把你的宠
宠物放到公园中。那其实我们很荣幸能够在旧金山，这里有这样丰厚的自然资源，同时又有丰厚的文化资源。那我们也需要为10年、100年后的后代保留、维护这片资源，使他们也依然能够享受其中。那我们的公园有2500公亩，我们其实它有海岸线，同时呢也沿山靠海，为人们提供了栖息地，也为生物提供了栖息地。我们也和周边的一些机构来共同合作，来试图采取更多区域性的措施来维护公园内的野生动物。我们可以看到，橘色的其实指的是现有的栖息于海岸线边。那我们也看到有很多濒危物种，它们其实是在用这些海岸线作为栖息地。那其中包括各种大家听过的生物。那我也会在讨论区发一下这些生物的具体名字。那我的幻灯片中也有这些物种，我稍后会发送给大家。我们的沿海公园为这些物种提供了繁衍的地点。那其中一个呢，就是西部雪鸽，它是需要在沙滩上进行繁衍，需要为它们提供保护性的区域，也需要为它们提供新的像岛屿一样的栖息地，来为它们的繁衍提供合适的环境。我们的水生动物，我们有10个渔业的保护区，有4个是海岸区域的保护区。现在我们还有一些资源提供，我们希望人们能够享受这一片海岸线、海滨线、湖滨线的一些资源，但是呢，还会遇到一些问题。我们管理的一些池塘、湖，还有一些生物，人们能看到一些海龟或者是一些鲸鱼，这有些是人们不想去养的一些生物，那这是会对我们带来一些影响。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地图，有一些钓鱼的地区。渔业地区，这也是一个很好的娱乐项目，我们能提供的项目。但是还有一些物种是濒危动物种，在左边这是加州的红腿蛙，这个物种是濒危物种，我们在公园保护这个物种。然后在右上角是一个本地的鳟鱼，在右下角是一个黄鳟鱼，这是一个联邦濒危物种。但是我们意识到，有一些人呢会把自己的宠物放生，或者是一种仪式性的放生，会把鱼放到我们的湖里边。还有一些宗教团体、社区会放生、放鱼，在有些地区它有新年庆，还有一些社区他们希望将放生、放鱼，家庭成员去世的时候，他们也会把鱼放生，这相当于是对他们家庭家属的精神的一种释放。但是我们不太鼓励人们这么做，有一些原因所在。主要呢，就是人们放这些青蛙的死亡是直接和人们放生的宠物相关的。那现在我们有一些应对方式，我们有一些食物呢，有些鱼类呢是来自于有资质的组织的。元轩多媒体报道，谢谢收看。